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秋天之际，天气干燥，忽冷忽热，稍不留神很容易引起感冒、咳嗽。许多老人和孩子都没能逃过咳嗽的纠缠，尤其是到了晚上，反复咳嗽，喉咙痒，一整晚都没得睡，特别的难受。秋天适合吃一些清热、润燥、滋阴、补肾、温肺、润肺的好食材。老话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养是食疗养生的简称，是通过饮食来调和机体各方面的机能，强壮体魄，使身体健康或预防疾病。老一辈的人非常的聪慧，生姜就是最好的预防疾病的好食材。今天就用生姜给大家分享一个食疗方法，能够预防感冒、咳嗽和各种疾病的产生。如果经常怕冷，或者是咳嗽引起的喉咙干痒、有痰咳不出，那就一定要试试这个方法。秋天这个季节，我们多煮给家人喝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、咳嗽的发生。首先要准备一小块的老黄姜，生姜的话最好选用这种老姜，老姜的辣味比较浓郁。生姜它是属于一种温性的滋补食材，它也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如果每天早上能吃一点生姜，能够为我们的身体祛湿，强健脾胃。平时脾胃弱、阳虚有寒的体质，就可以在冬天坚持吃一些生姜，能够温补我们的脾胃。很多人由于夏天温度高，身体就堆积了一些湿气，而生姜对于祛湿效果是非常好的，能够帮助身体驱除寒、祛湿，而且生姜还有发汗的作用，能够通过汗水将体内的湿气排出去，让身体感觉到清爽。所以在秋天这个季节，能够把夏天堆积的湿气给它清除干净，这样疾病就不容易靠近自己啦。另外，生姜还有杀菌、消炎的作用，能够预防一些疾病。生姜中富含黄酮类化合物，具有很好的抗菌和杀毒的作用，能够抑制细菌生长，有效的保护我们身体的健康。生姜不需要太多，把它切成姜片就可以啦，千万不要去皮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3到5根左右的葱须，也就是小香葱的根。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，葱的根部还有这么高的药用价值。这个葱须和葱白都富含非常丰富的营养，里面含有蛋白质、矿物质、维生素等多种对我们身体有益的物质，特别是维生素 C， 能够增强免疫力、抗氧化，简直就是健康的好帮手。葱白、葱须除了营养价值，在中医里面还有很高的作用，能够祛风散寒、行气通阳，能够帮助我们排除体内的寒气，对于风寒感冒、头痛、咳嗽等症状都有非常好的缓解效果。葱须还能够改善气血运行，对于因气血不畅引起的问题都有很显著的作用。在中医里面，它可是个天然的药材。葱白和葱须都有发汗、散寒的特性。当我们遭受风寒感冒侵袭时，用葱白搭配生姜煮水喝，能为我们的身体驱寒。它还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助身体排出汗液，从而缓解恶寒、无汗、鼻塞、流清鼻涕等头痛的症状。加上生姜的话，效果会更好，不仅能够缓解风寒感冒引起的症状，还能够刺激消化液分泌，能起到进食的作用。在寒冷的季节，一碗热腾腾的葱白生姜汤，不仅能为身体驱寒暖胃，帮助改善食欲，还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的侵袭，能够缓解咳嗽、发烧的症状。葱须的话，用清水清洗干净就可以啦，不需要切。
接下来再准备2瓣的大蒜。大蒜不仅是我们厨房中常见的调料，还是一种具有强大药用价值的天然植物。它含丰富的大蒜素，具有抗菌、抗炎、消炎止咳等多种作用。对于咳嗽来说，大蒜是一味良药，不仅能够帮助迅速缓解咳嗽的症状，还能够预防咳嗽的发生。大蒜中含有一种叫做硫化丙烯的辣味素，对病原菌和寄生虫都有良好的杀灭作用，能够预防感冒，减轻发烧、咳嗽、喉咙痛以及鼻塞等感冒的症状。所以如果感冒了，可以用大蒜煮一些水来喝，能够有效的缓解感冒的症状。不一定说一感冒就赶紧去吃大量的药。俗话说是药三分毒，其实老一辈人留下来的偏方效果会更好，比吃药还管用，而且还没有副作用。大蒜我们用2瓣就够啦，去皮切成薄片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大一点的碗，把葱根给它放进来，还有姜片和蒜片一起加进来，最后加入适量的冰糖。冰糖的量根据自己喜好的甜度来加减。其实冰糖它并不单纯只是调味剂，冰糖对于咳嗽、咳痰都有明显的缓解作用，能够润肺止咳、温肺化痰，促进肺部代谢能力加快，而且还能够有效的减轻肺炎引起的咳嗽、咳痰、呼吸急促等现象。冰糖中的某些成分能够刺激呼吸道黏膜分泌更多的粘液，帮助排出体内的痰液，保持呼吸道的通畅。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上锅给它蒸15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15分钟后，我们这款止咳润肺汤就煮好啦。喝起来味道是有一点点微甜、微辣的，但是要趁热喝，效果会非常好。如果你咳嗽或者是呼吸道不舒服，总是喘气急促的话，一定要试试。早上起床后喝1碗，从头暖到脚，不仅能够缓解咳嗽，还能够为身体预防疾病的侵袭。在秋天这个季节，早晚温差比较大，煮上1碗来喝，不仅能够驱寒暖身，还能够治疗感冒、咳嗽、喉咙干痒等问题。家里有老人或孩子的，一定要隔3差5煮一次来喝，这样感冒、咳嗽都不敢接近他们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